呢，刚才我们看到楚楚拿着这水滴轮呢，我担心他什么呢？他会采取这样的抛投啊，这样的抛投是一个错误的抛投，因为你没有办法用到腕的力量，这个抛投呢才是一个正确的抛投，你可以把这个力量用到很大啊。那么调整的时候呢，我们调整到哪里呢？调整到这样落下不炒粉，啊，这样不炒粉。看一下我抛投，同样是2点钟、10点钟方向啊。你开头可以不用大力的抛投啊，像我们使用16克，看一下啊，这样拿啊，好，落一下，大概落个1-2米、3-4米，停顿一下，然后慢慢的收回来，然后楚楚就会中鱼了，好，这个艰巨任务就。耶！第一杆，水滴轮第一杆它就中鱼了，这个我们的华佗是吧？是的，华佗也是第一次啊。我们老虎路亚就这么自由自在、简简单单。对，自由自在，简简单单，老虎路亚。耶，耶，你手不太方便耶。对。我来拿VIP试一试。好，中鱼，中鱼啊！刚才我们挺到了腰的这个力量，所以说马上就中了30 VIP。小起来，哎。这时候就用到了腰部的力量，只要用干腰的力量，你看很轻松就可以把鱼给打出来。今天的节目是古代学生适当的风险。同样是双雄 VIP， OK。
楚楚加油！啊，你的抛投啊，楚楚，你看一下啊，你的抛投的问题在哪里啊？你想把它送出去，其实这个动作是多余的。手推的动作是多余的。对。还有一个就是扬竿刺鱼的时候，你要刚才我说的那个用到腰的这个力量，人的腰也要用，然后这个鱼的腰，你看啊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是夹得很紧的啊。但杆子也是我们老虎路亚的测试杆，比较的敏感。反正作为老虎路亚这品牌的话，我只想把它做成一个很简单、很自由的品牌。简简单单，自由自在。对。无论在操控上，我也希望它是简单的。无论快和慢，无论新手还是老手，那么大家都可以很容易的中鱼，那么也很容易的感受这种路亚的文化和快乐。在有鱼的地方做动作，其实路亚很简单。中鱼。不大的动作，我要逼中鱼。老虎路亚测试杆，我要逼中鱼，远距离啊，4磅碳线。其实我很喜欢用这些小磅数的碳线，其实也就是用了这个杆子腰的这个弹力，然后就很轻易的把鱼嘴打穿了。刚才楚楚的话，它有几条跑鱼。其实就是因为没有用到腰的力量，只用到了这个杆尖的力量，所以它会很难在远距离把鱼刺中。对，在这个抛投的过程中啊，抛投的过程中一定要手心向下，然后侧抛的时候呢，手心也是向着自己；反手抛的时候呢，手心是反的啊。你一定要能用到腕的力量，那么你可以任何一个角度都可以抛投，否则的话你就会很吃力。再看一下啊，这个，好远，正常，来。现在就是楚楚中鱼，等着楚楚中鱼，中了啊，中鱼了，楚楚，好，这个是一个接口啊，我们的今天教的徒弟楚楚，在这个我示范了一杆抛竿以后，在这边中鱼了。我现在作为一个背后的解说啊。好，然后在另一边收线，对，我这个用的也是老虎路亚的测试杆。哦，有点大，是吧？可能是青鱼。哦，很大的力球。老虎路亚的女钓手现在中鱼了。看来不小啊，非常大，非常大的一尾鱼，收不进来。控鱼器暂时不用，因为鱼很大，真的很大。现在是什么感觉？很带劲，很爽，一直出现，收不回来。
幸亏下面没有障碍物，不然早就被蹭跑了。你看你就是老手。哦，杆子弓的可以啊。一直出现。可以。出现。你可以表现的欢快一点。我很紧张，其实我内心是很兴奋的。不行，太缩不回来。肯定是条青鱼。你今天中奖了。这个是不是你第一次钓到青鱼？对。这还不是青鱼？接口。是，还是师傅抛的好。对，一抛出去就已经。我把它打到鱼嘴巴里了。对，你要用这个杆腰的力量去搏鱼哈。这个今天的拍摄，由于我们楚楚的配合和青鱼的配合非常的完美。师傅教的好。没有，徒弟学得好，我们就开始互相无耻的吹捧吧。对，师傅教的好。徒弟师傅抛的好，一抛一个准。那你可以往上收收看。收不了。收不了，我试试。哇，真的很大哎。非常大。哇，真的很大。就真的很大。气力可以紧一点，我觉得。对。是真的非常大。真的非常大。哦，到底还是师傅那个，我可能还是力气大吧。力气大。力气大。好，我们让楚楚干一下体力活，好不好？这个电视机屏幕前的观众们，我们让楚楚干一下体力活，好不好？看一下鱼。今天一尾翘嘴，一尾青鱼，完美。完美，看看，看到了没有？Yes！ 哇，来，楚楚，拿得住吗？可以。我帮你拿住一杆子。好，谈一下你自己的感想。啊，感觉太棒了！第一次录视频就中了一尾大青鱼，人生中第一条大青鱼。赶紧。对呀。哎，你不能华佗。所以说嘛，有时候快乐就是这么自由自在、简简单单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我们取钩的时候，还是一定要用取钩器。对，用手的话，对，我们已经知道了，楚楚就会吃不消了。OK。在。自由自在，简简单单。老鼠路亚。